地人在地前来看这个婚姻观，今年第6000个新生儿，离个启动的大美出世了。这馆长特别去送新币的礼物。提金马上祝福，这个红婴仔是婚姻观今年第6000回出世的新生儿，因为是查某囡仔，佮加上伫咧启动大美这个所在出世，大家拢个叫做大美钱。那我们呢是第6000位啊，所以我们特别加码来恭喜跟道贺。婚姻观社会处长林文志说明，办保良计划是官府针对良年和小良年推出的鼓励生囡仔方案，提供包括电条和红婴仔用品。333的加码好礼，若是囡仔爸母，其中一位户口设置的婚龄有满8个月就下资格。针对咱这个生育津贴，新生儿第一梯到第3梯3万块，加上咱这2年会有这个营养金社会处鼓励人生囡仔，官府除了提供相关补助，嘛打造饲囡仔的友善环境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